评委、各位老师，大家好。我叫林莹体สุภาพเจริญวงศ์来自一家学校，是推动加拉政府教育体制正校项目的参赛者。我的演讲题目是我的宠爱。我的宠爱是可爱的小狗，它是从1年前来到我家，它天天就陪伴我一起玩，也是我最好的朋友。我为我的小狗起名叫玛丽，毛阿玛罗伊丽玛丽。玛丽又可爱，玛丽又可爱，我喜欢玛丽玛丽。你知道我为什么喜欢它吗？那是因为它又可爱又活泼，很乖很机灵，看起来像一只很听话的小狗。它的身上有黑白的毛，它的眼睛是黑色，它的尾巴长长的，它的鼻子小小，它的耳朵也小，它的嘴巴小小，它的个子矮矮，它的腿短短。天天我和妈妈和爸爸喂它吃东西，每周末我和妈妈和爸爸给它洗澡，天天我跟它一起玩，让我很快乐很开心。我喜欢它，我也爱它，想让它永远跟我在一起。那现在我给大家唱歌。1、2、3，从前有的小狗，它的名字叫玛丽，毛阿玛罗伊丽玛丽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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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玛丽又可爱，玛丽又可爱，我喜欢玛丽玛丽。怎么样？我的宠爱讲得怎么样？希望大家能满意我的演讲，谢谢大家。